一说到茴香，你脑子里是不是马上就飘出了那股熟悉的味道？也许是妈妈炖肉的香气，或者是某款欧洲烈酒里那股独特的甜味儿。它好像特别普通，家家户户都有。但你有没有想过，就这么个我们习以为常的小东西，背后其实藏着一个跨越千年，从厨房一直延伸到药房的特别迷人的故事？没错，就是这个味道。不管是饼干、糖果，还是那些著名的茴香酒，它的风味可以说无处不在。但是除了这种独特的味道，这小小的种子里头还藏着什么秘密呢？它凭什么能够流传几千年，还被全世界不同地方的人都当成宝贝呀？咱们可以随便数数看呢。欧洲人饭后那一小杯茴香酒，过节时候吃的那些烘焙点心，还有感觉不舒服的时候泡上一杯暖暖的草本茶。你看，茴香总是在里面扮演着一个关键的角色，说不气，它早就悄悄地融入了全世界的饮食文化里头了。所以问题来了，到底是什么让这么一粒小小的种子有这么强大的力量？答案啊，可不只是好吃这么简单。事实证明，它不单单是个调味品，更是一种跨越了好几个世纪的传统药材。而它所有的力量都藏在它独特的化学构成里面。好的，那接下来咱们就一起一层一层的把它扒开看看。咱们先聊聊它的传统用途，然后呢，再深入挖一挖它背后的科学到底是怎么回事，看看现在的研究都有什么新发现。当然，最后还有特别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得聊聊怎么安全的使用它。好，第一部分，咱们先来给茴香做个身份认证。它究竟是个什么植物？为什么它既能出现在厨房的调料架上，又能出现在传统药房的药柜里呢？它的学名嘛叫偏偏拉 Anisum， 听着有点绕口，是不是？但有意思的是，它属于伞形科，说白了，它跟咱们平时吃的欧芹、胡萝卜居然是亲戚。它最早是生长在地中海东部和西南亚那一带的，人们最看重的就是它那个带着独特香气、长得像小月牙一样的种子。好，了解了它的身份，咱们再来一次时间旅行，回到过去，看看在现代科学还没有那么发达的时候，世界各地的人们都是怎么用茴香的。你看，这事儿就特别有意思了。从中东到古印度，再到欧洲的民间疗法，不同的文明好像不约而同地都发现了茴香的药用价值。你看啊，不管是帮助消化、缓解肚子胀气，还是用来治咳嗽，这些古老的用法惊人的一致，这绝对不是巧合，对吧？也为我们后面要讲的科学探索提供了最重要的线索。好了，带着这些历史上的线索，咱们现在推开现代实验室的大门，茴香那些听起来有点神奇的效果，背后到底是什么东西在起作用？来，让科学给我们揭晓答案。茴香那个让人印象深刻的甜甜的，有点像甘草的香味儿，它的源头啊就是茴香的精油，而这个精油的秘密就藏在它的化学分子结构里头。咱们直接看数据。这一张表简直是一目了然，在茴香的精油里有一种叫反式茴香脑的成分，你看看它的含量，哇，高达87%到94%，这简直就是绝对的主角 ，C 位中的 C 位。可以说，茴香几乎所有的核心特点，不管是味道还是功效，都得归功于这个物质。所以啊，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个名字——反式茴香脑。它不光是创造了我们都熟悉的那个甘草味儿，更关键的是，科学家们发现，咱们前面提到的茴香为什么能缓解肚子疼、能止咳，这些传统功效都跟这个成分有直接的关系。好，既然知道了这个关键成分，那我们来看看现代科学到底是怎么一步步验证茴香的那些传统用途的。现代的药理学研究啊，真的印证了很多古老的智慧。你比如说，研究发现它有解经作用，说白了就是能让肌肉放松，这就解释了为什么它能缓解肠胃不舒服，还有祛痰作用，这不就正好对应了它治疗咳嗽的传统用法吗？而且研究还发现了它的抗菌、抗真菌，甚至还有抗氧化的潜力，这些可都是古人不知道的新发现了。那它的抗氧化能力到底有多强呢？这个数字53.1毫克每克
就给了我们一个很直观的概念，这是研究发现的茴香里总酚类化合物的含量。简单来说呢，酚类化合物就是一种特别厉害的抗氧化剂，能帮我们的身体对抗自有基的损伤。所以这么高的含量，就意味着茴香在这方面的潜力真的非常可观。当然了，咱们常说，一个东西的效率越强，我们就越需要了解它的另一面。在享受茴香给我们带来的各种好处的时候，我们必须用同样科学、同样严谨的态度来审视它可能存在的风险。所以啊，咱们得有一个平衡的视角。你看，茴香就像一个硬币的两面，这一面是它的好处，味道好，能舒缓肠胃，缓解咳嗽。但另一面呢，就是需要我们警惕的地方。它可能会引起过敏，它那个类似雌烯激素的活性也需要注意，而且它里面还有另外一种成分，引起了科学界的高度关注。这个成分呢叫艾草醚，虽然它在茴香油里的含量并不高，一般都不到5%，但是在高剂量的动物研究里发现，它可能有遗传毒性和致癌性。遗传毒性这个词听起来挺吓人，简单理解就是它有可能会损伤我们细胞里的 DNA。所以你看，这再次提醒我们，天然的东西不等于绝对安全，剂量永远是决定性的。那么，权威机构是怎么看待这个风险的呢？欧洲药品管理局，也就是 EMA， 就给出了非常明确的指导。首先，他们认为，对于一个健康的成年人来说，在推荐的剂量下短期使用风险是极小的。但同时，他们也特别强调，因为缺乏足够的研究数据，所以像儿童、孕妇还有哺乳期的妈妈们这些敏感人群就应该避免使用。这段引文就是直接来自欧洲药品管理局的评估报告，它把官方的立场概括得非常精准。对普通的成年人来说，风险是可控的，但是对于高剂量、常使用或者是在孩子身上使用，因为没有足够的安全数据，所以风险算不出来，那就要采取预防措施，也就是不用。好的，咱们来快速回顾一下今天的整个旅程。我们从一种特别熟悉的味道开始，认识了它背后的关键化学成分反式茴香脑。我们看到了它悠久的药用历史是怎么被现代科学一步步验证的。同时呢，我们也发现了它复杂的一面，比如那个需要我们特别警惕的艾草醚。所以最后我们得出的结论就是，咱们得用一种平衡的视角来看待它。在厨房里，咱们可以尽情享受它的美味，而当把它当药用的时候，就必须保持谨慎。其实啊，茴香的故事也是很多天然草本植物的故事的一个缩影。它给我们留下了一个特别值得思考的问题：当这些古老的传统智慧遇上了严谨的现代科学，我们到底应该如何智慧的又安全的去利用这些大自然的馈赠，找到那个完美的平衡点呢？这不光是科学家们需要回答的问题，也跟我们每一个人的健康选择息息相关。